大家好，我是武医张鹏，今天为大家分享调理我们咳嗽、嗓子里有痰或者胸闷气短的方法。下面呢，大家跟着我一起来进行操作。首先呢，我们找到我们锁骨的位置，用手摸一下，然后在锁骨下面开始找我们锁骨下面有没有结节这些地方，或者是痛点，轻轻的找出来，把它给揉开。好，大家可以找一找。有些人呢，嗓子里老不舒服，或者是胸闷气短，像你锁骨这两个位置一摸都是非常痛的，肌肉或者是僵硬的、绷紧的，还有的人会有硬的疙瘩，大家找一找自己的问题。好，我们找到问题了，怎么做呢？就是用我们的大拇指或者我们的掌根，也可以用我们的4个手指按着这个不舒服的地方，然后一点点的旋转按揉，给它揉开。可以看一下，好，全部都要做到啊，面积稍微大一点。好，也就是说把这一块的锁骨这一块痛点，然后都给它按揉开。好，然后做完一边要做另外一边，因为它是两边都要做到位。好，像比如这地方有点痛，我们就可以多按揉一会儿。力度呢由轻到重啊，由轻到重。因为你刚开始按是非常疼的，你可以轻轻的。好，当我们每一边按个3-5分钟以后，我们再用空心拳，一定是空心拳啊，轻轻的给它敲打敲打，震动一下，敲打敲打。不要用太大力，轻轻的就可以。好，做完了再做这个。好，可以。你要是有胸闷气的或者嗓子咳嗽老有痰的人，可以试一试这个方法。另外，你需要调理什么问题，可以去看一下前面我们录的视频，有些问题呢都给你录出来方法。方法很简单，坚持做，有些是非常有效。好，今天我们讲到这里，大家有什么问题呢？可以在下面评论、留言或者私信，谢谢。